朕吓到你了吗？皇上，我怎么会在这儿？是朕吓到你了吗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好端端的你喝这么多酒干什么呀？你知道你睡了多久了吗？3个时辰了。是我失仪了，皇上。你去哪里啊？我……你跑什么呀？还没醒酒呢。这有东西给你看。 你看，这画的是谁啊？这是我吗？难道是朕吗？2年前你刚入宫的时候，为太后祝寿表演，当时朕就注意到了，你聪明伶俐，不求人，不害人，跟其他宫女大为不同。 只是当时长公主和皇后斗得不可开交，朕也无暇去找你。在这之后，朕听说你出宫了，当时朕想，也许宫外更加适合你。之后，由于朕政务缠身，想出宫走走，没想到在街头无意间看到了你，你在表演百戏，你对朕笑了一下。 不知为什么，朕也不由自主的笑了一下。朕想留住你的笑，也想留住你的人。可之后，你却走了。朕派人苦苦寻找，可再也没有你的下落。 当时我娘生病了，我们回乡下休养了。1年以后，你又入宫了，成了皇后的宫女，无意之中你又救下了朕。朕觉得这就是天意。宁芷，朕是真的很喜欢你。皇上，宁芷有失告退。 见皇上，我要离开皇宫，请求皇上恩准。为什么？你就这么迫不及待要离开朕吗？是不是朕吓到你了？皇上对我很好，只是我不想待在皇宫了。朕知道，你来自于民间，对宫里会有所不适。 但你放心，朕会一点一点的消除你内心的隔阂，朕也定会好好的待你，不会让你有任何的不适。皇上，我想你应该清楚，我心里的那个人不是你。朕知道，朕只是觉得，即便你现在不喜欢朕。 可假以时日，当你看到朕的真心，或许可以明白朕是值得你喜欢的。况且现在朝局不稳，朕也确实离不开你。我知道，魏广他现在还在打仗，长公主和广定王又是狼子野心，皇上你寝食难安。只是，我就算留在皇上身边，我又能做什么呢？我只是一个女人，我根本无法左右朝局。 你真的以为你可以轻易的离开吗？你要知道，你杀的人是北应王啊！如果你离开了朕的庇护，他的党羽不会轻易放过你的。到时候不仅你会身处险境，而且你娘和百戏团的所有人都会受你的牵连。那魏大人跟我说过，朕事还有2个月就会完结，我就继续留在皇宫2个月吧。 还请皇上在这2个月间少来晚香殿，自然就会传出您妃失宠，到时候
我就会找机会在众人面前顶撞皇上，皇上你就可以借口将我贬为庶民，然后赶出皇宫。我想应该到时候就没有人记得我了吧。皇上，您这还有一事要请求，无论如何都请皇上保住我娘，不要让她受到牵连。皇上，你对宁芝的大恩大德，宁芝永生难忘。一切就依你所言吧。魏大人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皇上已经答应我，等你胜利归来，就将我贬为庶民，送出皇宫。我想，出宫第一件事就是找到我娘，和她重开百戏团。现在，我正在宫里秘密训练，用不了多久，我就能像从前一样表演了。魏大人，你不是说最爱看我表演吗？现在我可以在更高的地方表演了，等我出宫后你要做我第一个观众啊。皇上，这马车已经出宫这么久了，我们这是要去哪儿？稍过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都在，都挺好的。娘，你们不是在北边吗？我还以为我一出宫就可以立刻到北边去找你们呢。好，我之前很早就跟皇后娘娘说了，让她撤除通缉。你们在北边应该收不到消息吧？是皇上，皇上派人来找我们的。宁芝啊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我听皇上派来的人说，说你现在是皇妃，可是之前走的时候你不是还喜欢魏大人吗？怎么进了宫又成了？我做错了事。娘，没事没事啊，不哭。怎么了？事情太复杂了，我一时不知道该如何说起。不着急不着急，日子还长着呢，只是一下子事情变化得太快。对了，皇上派的人还说，说魏娘现在也是皇亲国戚了。皇上还派人买下了这个戏台子，说是给我做宅子用的。从今往后，我们百戏团的人就再也不用四处奔波了。